事故现场看到大片火海，多个车厢起火，空拍下火势相当惊人，白烟不断从车厢中窜出，熊熊烈火迅速蔓延，现场烟雾弥漫。目前警消人员正在现场拉水线灌救。根据警方表示，这辆列车行经俄亥俄州和宾州边界时，火车突然冲出轨道，接着发生剧烈爆炸，传出车上载运的是100多辆的油罐车，而且还冲向当地的加油站。目前来自宾州、俄亥俄和维吉尼亚3个州30个消防部门的消防员已经赶到现场救火，而当地东巴勒斯坦镇人口约5000人也都已经强制疏散。不过所幸目前没有传出人员伤亡，当局持续密切监控当地的空气状况，至于出轨原因也还在调查厘清。以上是掌握到的最新消息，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